8:26，欢迎回到电视早餐。宝岛歌王叶启田在昨天晚上是到了嘉义故乡呢，来举办个人的演唱会。而宝岛未老的他，现场也演唱了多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像是《爱表战牙》等等，现场是征服了很多歌迷的心。歌王叶启田开唱，脍炙人口的经典歌曲当然少不了。这次回到故乡嘉义开演唱会，叶启田也挑战台语快歌，展现演唱实力。台语小天后吴淑敏担任嘉宾，两人首度合唱，让歌迷听得如痴如醉。忠实歌迷相挺，现场座无虚席，让叶启田相当感动，卖力演唱，用浑厚的嗓音证明他宝刀未老。军选侯共远方下一报道。